那些破小子，我也正好，你破小子好面子，你准备。两点正确，三站组合，放。我今年22岁，22岁，23岁，24岁，26岁，27岁了，31岁。我们是舰艇的心脏，掌管着全舰的。我们是舰艇的最后一道防线，不二的任务。我们就是舰艇的眼睛，时刻警惕舰艇的耳朵，在更多的耽误的对群下侦察。我们的职责是时刻保证舰艇航行的安全。我在这个岗位，我感到非常的骄傲，非常的自豪。感谢家属对我的肯定与支持，让我能够安心的为国效力。乘坐破浪的感觉很好，很爽，很荣幸成为军舰的另一双眼睛。操纵国报真的很威风。驾驶军舰守护的是祖国的万里海疆，我感觉很酷。坚守皮浪，坚决生风。英雄的战舰威武驰骋，筑梦利剑，圆梦深蓝，铁骑战旗神圣使命，前进前进，秦皇刀剑阻